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生。每年到这个时候啊，很多人都会不幸中招，生病感冒、咳嗽、流鼻涕等问题啊，看似不大，却要花上一笔看病买药钱，关键还折磨身体。今天呢，李医生就来和大家分享治愈系列的神奇食谱，效果很好。第一，风寒咳嗽，白萝卜蜂蜜水。把这个白萝卜呢洗干净，切丝或者切块，加入适量的蜂蜜呢，搅拌混合，放进无水无油的容器中放置1天，等到汁水渗出就可以饮用了。另外呢，萝卜也是可以吃的。萝卜啊，富含多种维生素，有增强身体免疫功能和抗病能力的作用。蜂蜜呢，味甘，滋阴润燥，补益肺肾。白萝卜、蜂蜜加在一起煮制啊，具有润肺、止渴、化痰的效果。第二呢，肺热咳嗽可以蒸盐橙。用盐呢，把这个橙子的外皮啊清洗干净，在橙子顶部呢横切1刀，保留座盖。橙子呢放入碗中，用筷子啊在这个肉上扎几个孔，撒上适量的食盐，把橙盖呢盖上，放入锅中啊蒸煮10分钟。吃过后呢，把这个橙肉掏出，连熬好的汤啊一起趁热喝下即可。橙子呢可化痰理气，增强免疫力，抗氧化。陈皮呢更具有化痰止渴的成分，很多西药中呢都会加入陈皮，用它来蒸着吃啊，止咳效果立竿见影。第三呢，风寒感冒用大蒜冰糖水。大蒜呢去皮，切成薄片，放置10到15分钟。锅内呢加入1小碗清水煮开，加入大蒜片和冰糖，煮沸后呢调小火，加盖再煮10分钟即可。效果啊不比冰糖炖梨差。大蒜中呢含有200多种有益身体健康的物质，杀菌和驱寒的功效呢1级棒。而冰糖呢有清热降浊、止咳化痰的功能。大蒜和冰糖的组合啊，对秋冬季节多发的风寒感冒呢有很好的防治作用。第四，干咳不止，用香油鸡蛋。把这个香油呢倒入锅内，烧开后啊，加入少许的姜末炒香，然后呢打入鸡蛋，炒熟即可。需要注意啊，不能添加任何的调味品。香油呢具有通肺理气的功效，不仅可以减轻咳嗽的症状，还可以减少各种物质对肺部的损伤，比如说烟酒。而鸡蛋呢也具有补肺养血的功效，将这2种食材合用啊，可以起到清热解毒、润燥利咽的功效，对止咳呢有一定的作用。在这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天冷了记得加衣，可以先收藏以备不时之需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呢记得帮李医生在视频下方点赞、订阅、点亮旁边的小铃铛，同时呢把它分享给亲朋好友，让更多的人受益。